样的小炒牛肉是不是特别的嫩？鲜嫩多汁的，这样去炒它锅气非常的足。你来看一下我是怎么样去给它腌制的啊。我们往里面来一勺鸡精，然后往里面来上一勺生抽，丢丢的老抽，再往里面来点蚝油，蚝油啊是来给它提个鲜味的。我们往里面来一点点的葱姜水，我们少量多次的给它放进来。接下来啊，我们给它抓一抓，把这个葱姜水啊这一步啊一定要记得把它打到牛肉里面去。往里面再来点什么生粉，再来给它往一个方向给它转动转动。最后往里面来点胡椒粉来给它去个腥，来上适量的油，我们给它来怎么样？让它隔住空气，腌个10到15分钟都可以啊。这个时候啊，我教大家调一个小炒牛的一个料汁。我们往里面给它来上一勺生抽，往里面来上适量的老抽，再来点蚝油啊，蚝油再给它来上一勺。我们往里面来点鸡精，来点胡椒粉，加点适量的清水，往里面加点花雕酒，一会儿我们就直接把这个料汁加进来就可以了。适量的香油给它倒进来，这个小炒牛的料汁调好了。接下来啊，我们给它油烧热之后开小火，来点蒜粒，来点泡椒，来点小米辣，往里面啊再来点一点的一个美人椒。先把这些料先给它炒香完了之后，再来放牛肉给它滑炒。我们也只要把这个牛肉滑炒至变色了就可以了。香菜梗先给它下进来，我们要先来给它炒一炒，来出锅给大家感受感受，这样的小炒牛肉是不是特别的嫩？